欢迎回来。每年夏天的台北儿童艺术节要登场了，今年有很多作品都跟童话有关。来自丹麦的作品《异想安徒生》，他们会在一个长长的桌子上设置经典的童话角色，让你猜猜看他们是小红帽还是大野狼。还有大型的户外演出，但是他们的舞台翻转了90度。意大利的剧团会在5层楼高的墙面上表演，演员悬吊在半空中，变成 3D 动画的垂直影院。灯光变化，一只只的动物耀然登台，在悠扬的乐曲中跟演员互动。这是来自西班牙的动力核心剧团即将在台北儿童艺术节演出的作品《格林童话森林》。儿童艺术节今年以反转日常、看见看不见为主题，158场次的表演在台北接力登场。在我们生活中呢，有很多是我们就是习以为常的一些事情啊。那我们看起来像是很一般的事情，其实或许在小朋友的眼中，他都会有一些不同的想法跟看法，在艺术家的眼中也会看到不一样的东西。在参与我们的活动之后呢，都会有一些比较新鲜的想法，比较不一样的视野啊，去看待我们生命中周遭的一些事物。来自丹麦的38组剧院将带来特别的装置剧场作品《异想安徒生》，将透过长桌上的摆设，带领着观众进入童话的想象世界。有2位演员，他们分别像是服务生一样，带着大家去经历在桌上面，还有这个环境里面会产生的事情。那有些道具、有些场景会让你大家想起安徒生的一些童话的画面，可是我们不会告诉你故事，反而是让这一些画面的重组呢，让大家可以有一个完全不一样的感觉。智利的多布雷剧场要在作品《走在钢索上》里探讨爷爷跟孙子如何一起面对奶奶过世的生命课题。是他们的偶非常非常的细腻跟细致哦。那搭配动画，他们所之前拍好的那个定格动画，其实你有时候很难去区分到底是偶还是人。国内的无独有偶工作室剧团带来了改编安徒生童话的大型偶剧歌舞秀《雪王子》，大型动物稀有跟纯白的舞台布置，带来了北欧的雪国风景。把这个说故事这件事情，然后把绘本的视觉立体化这件事情，在这出戏里做了很多的尝试。这出戏也是用这个漫长的冬天来象征着我们的主角格尔达，他在这个很长的冬天去象征他对于他的整个世界的改变，他内心的恐惧，然后他去追寻一段旅程，然后他怎么样经由这一段旅程慢慢去寻找自己。好，除了售票表演，也有许多的大型户外演出。意大利垂直事件剧团的全程通气跑就把高楼墙面变成了舞台。看到它其实是2个垂钓的演员在墙面上面搭配影像做了一系列很有趣的像那个动画或者是像电玩这样子的一个呈现。国内外表演团队也将走进社区，在生活间处处可见艺术，带领着大人小孩在每场演出间反转日常，感受到新的观点。